治疗过敏性鼻炎最有效的方法，第二神经节阻断术加针灸。过敏性鼻炎副交感神经过高，交感神经过低。过敏性鼻炎，鼻中隔弯曲，鼻息肉若用中西药没效，代表鼻腔空间结构筋膜问题。鼻子过敏跟筋膜结构有关，身体的咳嗽、喷嚏、瘙痒是身体自然反射动作，为了平衡鼻腔筋膜。第二神经节阻断术将后鼻神经阻断，集中鼻道后端。第二孔附近是后鼻神经从腋窝走出第二孔至鼻黏膜的路径。手术后6个月，包含鼻塞、流鼻水、鼻子痒及打喷嚏都大幅改善，过敏患者的改善可达80%。下鼻甲黏膜组织标本上甚至可见到发炎细胞的减少，甚至眼部瘙痒的症状也有改善。此种手术方式对于以前很难处理的血管运动性鼻炎所导致血管渗透性增加、粘液增多及鼻黏膜水肿造成的鼻塞及流鼻水居然也有改善。此外，有部分过敏性鼻炎患者常常觉得耳朵闷闷的，有可能因过敏造成咽管水肿，甚至因功能不良而造成耳朵积水，以往只能放置中耳通气管或是中耳的气球扩张术来改善。研究发现，经过后鼻阻断术的治疗之后，不少病患也可以得到大幅的改善。针灸硬糖、迎香、鼻通穴。